立秋后天气干燥，容易上火，所以我每周都会做3次这个汤给孩子们喝。这是一位厨房老师傅分享的做法，汤鲜味美，营养满满。萝卜把皮去掉，先留着，接着把它切成丝儿，再切成大片片。5个顺产的鸡蛋别打散，直接放到锅里煎到2面都金黄，然后切成跟你嘴巴差不多大小的块。砂锅里面油热了，把葱姜蒜炒香，把白萝卜丝放进去，炒到断生。我都不知不觉分享好几百道美食教程啦，到现在都还没得到您的小红心呢。今天这个视频就拜托您给点一个吧，真是太谢谢您了。接着把鸡蛋放进去，要是条件允许，倒满99度的开水，盖上盖子炖5分钟。准备点儿童裙带菜，用冷水泡开，每次只要一点点就能泡出1大碗，钙含量可丰富了，不爱喝牛奶的孩子可以多吃点这个。接着把裙带菜放进去，调味，加点盐和鸡精，最后撒上葱花和枸杞就行了。像这样炖的裙带菜鸡蛋汤，汤又鲜又美，还特别有营养，还没喝过的家人们一定得收藏起来试试看。